家好，今日同各位介绍广东海洋大学。广东海洋大学是广东省人民政府同埋国家海洋局共建嘅省属重点建设大学，是一所以海洋同埋水产为特色、多学科协调发展嘅综合性大学，亦都系教育部本科教学水平评估优秀嘅院校。及入选广东省高水平大学的建设范围的高校。广东海洋大学成立于1935年，是有20个学院、3个一级的博士点学科，内地学生是有33000人，外招生是40人，有湖江校区、海滨校区、霞山校区和阳江校区，占地面积大约是560万平方米，总教学人数是1567人，其中有4位院士和79位博士生导师，校训是广学明德，海纳校围。学校建校这么多年来，一直是培养这个教学的人才。学校的设施是完善，拥有教学楼、科技楼、图书馆、体育馆、博物馆和海洋广场、文化广场等等。校舍的总建筑面积是有80万平方米。近五年，学校承担了2425项包括国家973计划、国家863计划、国家科技的支撑计划、国家自然科学基金、国家社会科学基金等等的科研项目，经费达到7.4亿元人民币，并且先后同美国、日本、韩国、英国、澳洲等等国家，同埋港台等地区的50几间高校同埋研究机构建立良好的合作关系，通过国际暨港澳台的科技创新合作平台，同香港中文大学、香港城市大学、香港浸会大学、香港渔农署在海洋、气象、水产等等领域有长期的合作。学费方面，园林建设是人民币4980元一年，海洋渔业科学和技术是人民币5480元一年，国际经济与贸易、工商管理法学是5510元人民币一年，海洋资源与环境、计算机科学与技术是人民币6230元一年，食物科学与工程、电子信息工程、电气工程和自动化是人民币6850元一年，住宿费大约是1700元人民币一年，生活伙食方面大约是2500元人民币一个月。对 DSE 考生的入学要求是中英数和通识，分别要获得3322的分数。至于还有哪些其他学科和专业是招收香港的 DSE 的考生呢？请参考升学指南的第253页。今天我们就介绍到这里，先多谢这么多位。